本张专辑全都是 Bossa Nova 曲风，是我自己非常喜欢的歌曲，喜欢的曲风。那这张专辑非常，我觉得非常荣幸，因为在刚发行不久呢，2011年就上了香港一本杂志叫《CD 圣经》，它的封面，然后也被入选为他们这个杂志社里面20年以来800张最亮声的CD 之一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是给我一个非常非常好的鼓励，让我能够在音乐这条路上继续的走下去，唱下去。当然见到支持我们这些唱歌的朋友的你们，我们会格外的开心。我想今天大家是有一些静到我有点怕，你们让我感觉跟你们靠近一些行吗？至少听一下笑声，笑声不行，掌声。这个有好耳朵呀，我知道。一是还没吃早餐，二是吃了早餐要等吃午餐，是不是？好，那我就先送这首歌。这首歌对我来说是很重要，因为算是大家第一次认识我的歌。送给大家这首《秋夜》。我爱，我爱。
地球、yeah、记住我致命的手一脱下这是一首《秋夜》，收录在《芭莎公主》专辑里面的歌，送给大家，谢谢。我知道为什么大家那么记得，是不是我们语言沟通有障碍？你来讲福建话，我晓讲华语 ，so 我能沟通，我哎呀，不能啊，所以。啊，你看我一说简单的福建话你们就笑了，证明我们是败在语言沟通这条管道上面。 Anyway， 呀、yeah, 接下来我想介绍一位特别的朋友，我们很难得同台，这次我们一起来到新加坡工作，我们邀请 Winnie Ho 云妮。是吗？刚才你的那个、啊、哎呀我的